水草缸的鱼怎么搭配更好看？昨天新鱼入缸了，大家也看到了。今天就分享一下我给水草缸选鱼的思路，大家可以参考，不喜勿喷。水草缸之所以叫水草缸，是因为它的主角是水草，鱼只是配角，所以鱼的数量和种类不要太多，不要让鱼喧宾夺主。一个漂亮的水草缸看上去肯定是赏心悦目的，而不是乱糟糟的。所以我觉得里面的鱼的种类最好不要超过4、5种，其中呢选一种鱼作为主体，它的数量最多，其他的鱼作为点缀，数量要少，这样才能主次分明，而且不单调。这个60缸呢，我一共放了2种鱼，其中20条企鹅灯作为主体，这种鱼俗称拐棍儿，它的数量最多，将来群游的时候也好看。其实我当时想买25条来着，但是那个店只有20条了。第2种鱼呢是珍珠马甲，它的个头最大，只有1只，作为点缀，还可以用来吸引人的眼球，缸里就不会显得单调。这就是我给水草缸配鱼的思路。以上仅代表我个人观点，且与我本人无关。在当地买鱼的时候，大家要看仔细，不要买到这种畸形的鱼。幸亏我当时发现了，老板就送了我条黑莲灯，这条畸形的鱼就放龟缸里吧，看你的命了。一些鱼友把这个企鹅灯当成了黑尾大钩，它们确实很像，不过那条黑线的位置是不一样的，可以仔细对比一下。这个珍珠马甲入缸后老是往右看，在这儿徘徊，怎么？你是更向往南美缸的生活吗？